先给我打板，我先说一下。说的是天为宝盖，地为池，也好比杨氏三间这个混水鱼，混了一时，少两晌，混了两晌这个少一时，阎王爷好比做勾鱼汉，小鬼好比做钓鱼时，钓照老弟这个老弟到这个钓照年轻的不敢误持，夜晚脱去了的鞋和袜，不知道第二清晨提都不提入肚子东西，那么才算得穿破绫罗才算一养老，送葬的是儿女，白头到老才是夫妻，人生一世非同小可，养育之恩报不齐，父母恩情太山重，打爹骂娘这五雷劈，一岁两岁就在这个娘怀抱，这个三岁四岁没把娘理，五六岁上大街这个探玩耍，七岁八岁上学这个念书机，念书念到这个十八九岁结婚对象成了夫妻，人要不过二十岁的不定性二十，五六的长力气，人过三十容颜改，四十五十长了胡须，六十不死的画架子，什么七十不死的修了的，八十不死天增寿，九十一百的古稀稀，三寸气在千般用，一旦无常这个万事迷，人见利来没见着害，鱼见食而死不知，猛虎不在当道卧，昆龙也有这个丧天时，这个悬崖勒马的受杠碗，这个船到江心不入池，龙穴沙滩鱼下戏，虎离深山被犬欺，得配狸猫欢如虎，落配凤凰的哺乳鸡，有朝一日这个龙吟到这个凤是凤来鸡是鸡，金盆打了个纷纷碎，这个分量不差半毫厘，梧桐树叶落根还在，等到来春烧出旗，看人别在近处看，谁是食品九富地，没看谁穷，那么穷到底儿也没看谁富大个儿地，打墙板子纷纷上下，世上人品的有志气，人生一世就占这四个字，九彩财气可不可离，世事曾来看三心儿，大哥这个你能喝的，大厨这个你能吃的你就吃，攒下金钱追命鬼，交下朋友这护身皮，攒下金钱如同背走，临死两手这空空的，我说此话各位朋友都不相信，没看谁死拿啥去，人活到死时候都闹六块板，现在国家的新形势，也不管你管子有多粗，也不管你职位的有高低，都到这个火葬场里排队去，乌嘎冒了一杆烟，转过孝子子来收尸，划了划了一小把，还不知道骨头渣子是谁的，我劝这个下边爷们儿娘们儿姐们儿别把钱攒，有钱要花不了都给我们唱戏的，多看这个地方戏有好处，老年这个人精神一高兴，一活八九十年没问题儿，上场来聚一唱的民间的大实话，唱的不好把意见提过来打多板，走上台我把这个各位朋友请进来学徒，我在台上恭恭敬敬深施一礼，祝你们大富大贵就大发财，谢谢，感谢朋友啊。